上元天官宝告，至心归命礼，元刀元阳，紫微宫中，步三十六曹，皆九千万众，考教大千世界之内，六直十方国土之中，覆披万灵，主众生善恶之直，因寻三界，自诸仙升降之师，除无妄之灾，解释宿冤，脱生死之趣，救拔忧苦，群生是赖，蠢动咸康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上元九气赐福天官，耀灵元阳大帝，紫微帝君。大家喜欢的话，欢迎你订阅、点赞、转发、分享以及留言，多谢大家。